这个男人上一个账号挥在了自己小妈身上，然而这辈子他也没好到哪儿去。他原本想在慈禧面前给李鸿章挖坑，结果被慈禧按在地上狠狠地一顿摩擦。帝师翁同龢连夜找到庆王，两个人在小黑屋里一阵合计。于是第二天，庆王拿着李鸿章开办银行的证据呈给慈禧。慈禧一看，就这几张纸把满世界搅得鸡犬不宁啊。李鸿章的折子我也看了，他说的也有道理，办水师、修铁路，还有好多杂七杂八的事情，全都要用银子，干脆办个银行也是个办法嘛。听到李鸿章的名字，一旁的李莲英暗自为庆王加油，可庆王此时却面露难色。他没想到的是，慈禧一开口竟然直接袒护李鸿章，可他现在骑虎难下，也只能硬着头皮回话。大清以外国情况迥异，开办合资银行，诚如翁师傅所言，利归外洋，害益中国。慈禧冷哼一声，翁师傅彻夜长谈，他教了你不少东西吧？慈禧这话吓得庆王浑身一软，连忙跪在地上解释，嫂子你可别误会，我跟老翁可是清白的，关键是跟洋人打交道太难了，我跟老翁折腾了一夜，主要是为了补课学习。慈禧紧跟着又说，找翁师傅搞基也没什么，关键和洋人打交道是你不是他，你翁师傅在某些方面活不行，在这方面活更不行。奴才知道了。你知道个屁，你所知道的只是七爷走后，我让你顶了他修园子的差事，连总署的差事也让你顶了，得意忘形了吧？告诉你，别整天搭帮结伙的，这对你没好处。慈禧突然提到醇亲王，靖王顿觉后背凉飕飕的，一阵冷汗流了出来。醇亲王就是因为一手童鞋妓女被这老娘们活活吓死，他可不想走他的老路，可偏偏他怕啥来啥。进来吧。靖王不禁一阵惊恐，小李子，让靖王进来。靖王心里犯了嘀咕，这大白天的进去干啥呀，我可没李莲英会玩。靖王颤颤巍巍地走进里屋，整个人坐也不对站也不对，此时他再也不敢隐瞒，这才如实交代，开办合资银行对国家金融安全不利，小日本就在这方面吃过亏，李鸿章却视而不见。李鸿章坐镇北洋，军政外交集于一身，权倾中外，现在又撇开朝廷户部，企图把金融大权揽在自己手上，心怀叵测，不可不防。慈禧又是一声冷哼，不愧是清流领袖，见着缝就扎针。翁师傅是不是看着李光昭的事儿牵扯到你们几个合起伙来要报一箭之仇啊？庆王是越听越害怕，只好把洋人搬出来抗伤害。开办银行不仅朝野震动，就连各国的公使也跑到总署衙门纠缠恐吓，说我们把好处都让美国人独吞了，损害了他们的利益。慈禧直接怒了，我偏要把好处让美国人独吞。庆王吓得打了一个激灵，不觉得腿脚一软，可仔细一想，不对呀、太后这发的洋火，我一个大清王爷贵什么玩意儿？慈禧看着庆王吓成这个熊样，心中一阵不忍，语气也随之变得温和。要说办理洋务，你还是个新手，这里面的水太深，你把握不住。不过做对做错不重要，重要的是你要跟对了人。咱们大清真懂洋务的，从前嘛是恭王，现在嘛只有李鸿章。你呀、应当多请教李中堂，他才是你的老师。庆王一个劲儿的点头称是，嫂子你快别絮叨了，我知道错了。不过慈禧还是要嘱咐一下小老弟，李中堂的八字真言你要牢牢记住，我不惧你，我不欺你。庆王一个头磕在地上，嫂子你可算说完了，自己跟翁师傅补了一晚上的课，见了嫂子一面立马又被掏空了，此时大脑一片空白，差点绊倒的景象竟然把慈禧都逗乐了。庆王这边前脚刚走，慈禧又问李莲英，办理洋务庆王这么吃力，为啥李鸿章不吃力呢？老百姓啊传了一个口头语，说大清国呀就一个官不怕洋人，那就是李鸿章。奴才觉得这洋人是有求于李鸿章。慈禧接着又问，洋人求李鸿章干什么呢？李莲英多贼呀，挖坑最好点到为止，话说多了容易扯着蛋儿。虽然他没有，但依然很怕，让天平两端始终保持平衡，向来是慈禧的套路。而李莲英的话让慈禧感觉到了威胁，他心中的天平开始倾斜。另一边，慈禧口中最懂洋务的两个男人正在一起切磋佛法。这个没戴帽子的老头是晚清第一猛人，道光皇帝的第六子，铁帽子王恭王奕欣，人称鬼子六。李鸿章为了开办银行，搞得朝野反对洋人威胁。虽然这些情况他可以摆平，但慈禧这老娘们却没那么好对付。李鸿章来到了戒台宝寺，想请奕欣归隐的恭亲王帮自己一把。两人一见面就是四句古诗：对持真境应无取，愿得身闲便作僧。一句诗道尽李鸿章的无奈和心酸，道尽他羡慕恭王奕欣多于乱世之中安享佛门境地的悠闲和舒适。见是李鸿章前来，恭王奕欣停下了手中的动作，回了一句：事情已逐浮云散，到头难与运相争。
人世间的盛衰荣辱如同浮云一般，都是过眼云烟，争你还能争得过命运，斗难道你还能斗得过上天？王爷好清闲呐，丢下我们这些凡夫俗子就不管了。李鸿章这话好像是在打趣，却表明了自己前来的目的。恭亲王，俺是过来找你帮忙的，你可不能袖手旁观哟。殊不知恭王依然不接招，直接甩了一句：赵权呐，既到戒台宝寺，何不雾彻洞天呢？恭亲王的意思也很明确，佛门境地不是谈论朝政的地方，何不跟我一起忘乎所以？李鸿章又回了一句：当务之时，人自悟。我还没到那个境界，朝廷大局还离不开我呀。人不渡人，天渡人。得，恭亲王这话还是不想帮忙，我已经说了你却不信，等你吃了苦头你自己就会明白了。三个回合下来，李鸿章一直在强调自己前来的目的，而恭亲王则一直在表明自己的态度，甚至还想劝李鸿章早日看破退出朝堂。李鸿章的目的尚未达成，自然不会轻易放弃，于是他只好改变策略。可这天下是你爱新觉罗的天下呀，你呀遇事总爱争三分，曾国藩为何遇事总要退三步呢？这两个晚清最后的两大神棍，你一言我一语，他们的命运变得如此的相似。王爷，你还记得英法联军火烧圆明园？你只身回京谈判，在谈判桌上一手举着洋酒，一手拿着雪茄，洋人不用说了，就是我满朝臣子那都惊呆了。可后来您回家赋闲，这千军的重担就落在了我一个人的身上。李鸿章的这段话就是在刺激恭王，昔日霸气外露的鬼子六哪里去了？恭王当然知道李鸿章这次前来的目的，可是他自己已经不做大哥好多年了，但见李鸿章三句话不离朝政，恭王终于接招了。赵权呐，你何苦来勾引我旧时情怀呀？合资银行的事我那嫂子给驳回了。身处佛门境地，居然能够详细的掌握朝廷政务，恭王的心依然藏着猛虎，只不过暂时收敛了锋芒。这位显赫一生的王爷此时装得一手好逼，恭王直奔主题，李鸿章也不再掩饰，突然一脸凝重的表示：可我还是想争一争。恭王淡定的给自己倒了一杯茶，佛系的回了一句：事情太大了，不争也罢。显然合资开办银行，恭王深有体会，这其中的好处再多也抵不过影响皇权这一弊，他一个亲王都棘手的事情，更何况你一个汉臣。军政外交再加一个金融，慈禧不失眠才怪呢。可李鸿章仍然不放弃，你看洋人的事情我能够摆平，朝堂的嘴炮我也能捂得住，只是这太后……小娟呐，别弄了，歇着吧。可这天下是你爱新觉罗的天下呀。恭王看了一眼执着的老头，朝廷哪里还是我们老艾家的，早就变成了他们老拉家的了，接着又不禁感叹道：你遇事总喜欢争三分，你老师算是白教你了。你想想，曾国藩为何遇事总要退三步呢？我那个嫂子太了解他了，不退成吗？李鸿章倏地站起身来：还退呀，王爷，这大清还要退到何种地步呢？恭王一看这架势，得根本拉不回来。曹雪芹说的多好呀：身后有余忘缩手，眼前无路想回头。你是非得撞到南墙才死心呀？不怕泼你冷水，一边是皇上和那位翁师傅，一边是我那位嫂子，而你处在夹缝之中啊，饶你左右逢源，终归无济于事。恭王这话已经说得相当透彻了，可李鸿章毕竟是久离宦海沉浮，一辈子之所以做成了那么多的事情，靠的就是坚韧和忍耐。千难万难我都过来了，只不过再多加一个难字罢了。果真是江山易改，秉性难移呀。于是直接放弃说服李鸿章，起身总结陈词：朝廷的事情我是不想管，再说也管不了，最后成功与否你也别太在意，但真正值得注意的是咱们东边的那个邻居日本。我倒是一直警觉着，可他要闹出个动静来恐怕也不容易。万籁俱寂却是最危险的时候啊。那么东边的小日本又会搞出什么幺蛾子呢？这个我们下期再说。喜欢的剧友别忘了点赞评论转发，师爷这里先行谢过了。